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咳嗽不止，不管白天咳还是晚上咳，这2果煮水喝，咳嗽当晚就停止。咳嗽老是不好，或者是刚好几天又开始咳，这是免疫力低，抵抗能力差，所以咳嗽才会反反复复。想要咳嗽快点好，关键得提高免疫力。就在上周，我闺蜜她孩子总是咳嗽，她说咳了有半个月啦，打过针，吃过药，总是反反复复的咳，咳出来的痰颜色有点发绿。当家长的看到非常的心疼，还让人崩溃。白天还好一点，一到晚上咳得更厉害啦，吵得全家根本就睡不着，喉咙里面还像堵了什么东西似的，吐也吐不出来。她说已经试过好几种药啦，有的说是止咳的，有的说是化痰的，可都没有什么用。每天晚上一躺下就开始咳。就在前天，我在某一个平台上刷到有一个分享，用蒜头搭配它一起煮水喝，说对咳嗽特别的管用。说实话，我当时也是半信半疑。蒜头是我们平时做饭用的，想着也没有任何副作用，我就把这个方法告诉了闺蜜。没想到她当天晚上就开始做给她的孩子吃，只吃了1次，她说当晚就没有怎么咳啦。第二天早上起床，喉咙也舒服了很多，连那些浓稠的痰液都不见了。听到她打来的电话，说到非常的有用，我心里面也非常的开心，所以呢，就把这个方法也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帮助到有同样经历的朋友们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首先来准备3瓣的大蒜。大蒜不需要太多，只需要3瓣就够啦。先把大蒜皮给它拍下来。大蒜它不仅是我们厨房里面主要的调味品，不管是炒个青菜，炒个肉片，都需要放一点大蒜，这样才香。大蒜含有大蒜素等活性成分，具有一定的抗菌、抗炎的作用。对于病毒感染引起的咳嗽是有一定的杀菌、灭菌、消灭病毒的作用。对于因风寒引起的咳嗽或者是普通咳嗽症状都有一定的作用。大蒜呢，我们不需要太多，一次2-3瓣就可以啦，将它切成薄片。需要提醒大家的是，大蒜不能够吃生的，我们一定要将它煮熟了再吃哦。大蒜它除了对于咳嗽有好处以外，对于中老年朋友的心血管疾病也有一定的好处。大蒜还有一个绝活，能够增强身体免疫力，尤其是秋冬天气寒冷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孩子，一到天气变凉的时候，身体抵抗力就下降，一年到头总有几次感冒、咳嗽反反复复。大蒜中的挥发油含有天然的抗菌成分，尤其是对于这种病菌有一定的抑制作用。也不是说吃了大蒜就百毒不侵，但是它能像个哨兵，帮助我们身体抵挡一些外来的坏东西。尤其是秋冬季，一不小心就着凉，这个时候呢，在热汤里面加一点蒜泥，或者炒菜的时候加上一点蒜末，不仅味道更香，还能悄悄的给我们的身体增加一层保护膜。但是不建议大家生吃大蒜，或者是大量的去吃。生大蒜它是辛辣的，如果大量吃，或者是直接吃生的，对于肠胃不好的朋友，有可能会产生一定的刺激作用。大蒜切好之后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点点的冰糖，用冰糖加大蒜一起煮水喝，有一定的治疗咳嗽的作用，还能够起到调味的作用，中和大蒜的辛辣味，两者简直就是绝配。因为大蒜有特别强的杀菌作用，而冰糖具有一定的润肺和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
因此用大蒜搭配冰糖对咳嗽那是强强联手啊。大蒜能起到杀菌和消毒的作用，而冰糖可以润燥和化痰的作用。这两种食物搭配在一起，能起到非常好的止咳作用。尤其是秋冬季，用它们煮水喝，非常的香甜，还能够起到预防感冒的效果。大蒜本身就是一种辛辣的食物，具有一定的散寒、散结的作用，而冰糖性质很平淡，味道甘甜，具有润肺养阴的功效，两者结合一起煮水，有效的预防感冒和散寒保暖。中老人朋友还可以起到一定的降压降脂的作用。冰糖大蒜水含有一定的维生素 E， 能有效的缓解皮肤衰老，对抗自由基，清除体内的胆固醇，从而起到一定的降压作用，还能够降血脂呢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个橙子皮，这是我们刚刚剥下来的橙子皮。橙子皮中含有一定的挥发油、维生素 C 和类黄酮，可以有效的帮助缓解咽喉不适，而冰糖的润喉作用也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新鲜的橙子皮它含有一定的挥发油，如柠檬烯。橙皮中的挥发油具有轻微的抗炎、抗菌的作用，还能够缓解因为咽喉炎症引起的咳嗽、咳痰，有助于减少呼吸道黏膜刺激，缓解喉咙干痒。而新鲜的橙子皮中的维生素 C 能够有效的增强身体免疫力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大蒜、冰糖和这个橙子皮直接放入锅中，水的话大约1碗半的清水就可以啦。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煮10分钟。煮好之后呢，也不要着急开盖，让它再焖5分钟，这样橙皮里面的营养物质才能够完全的释放出来。在煮的过程中，那股蒜味和橙皮的味道飘出来，非常的好闻。煮好之后直接装入杯子里，一定要趁热饮下。这样煮出来的这碗水，它不仅有橙子的清香味，还有冰糖的甘甜味，根本就没有大蒜的辛辣味，喝起来非常的好喝，就连小朋友都特别容易接受，但是效果非常的神奇。喝完之后没多久，鼻子就通了。之前因为咳嗽总是鼻子不通，呼吸道靠住嘴，感觉一下子就顺畅了，连痰都感觉瞬间融化了，躺下去呼吸当时也就顺畅了。当晚居然整个晚上睡觉都没有咳。闺蜜说，当天晚上她就感觉整个晚上人都轻松了不少，全家人都睡了一个好觉。接着她也连续给孩子喝了3天，每天就喝1次。虽然不确定这个方法能不能根治，但确定比吃药见效得快。如果有这样经历的朋友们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，真的非常的管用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